涂上底胶之后，小指和食指的位置涂上，钢化后能照灯30秒，然后中指无名指涂上幻彩胶，做出渐变的效果。咱们蹭魔镜粉之前呢，假面上面一定要涂钢化，照30秒，再去蹭上魔镜粉，真假去蹭。中指无名指叠加一层幻彩胶，少涂一点就行了。小指食指往上面涂上一层钛金红，就是透红。左手上面也是同样的款式，蹭上魔镜粉，直接往上上钛金红就行了。这个红呢，它是一个比较透的，用魔镜粉打底，它会出来那种钛金红的感觉。大拇指上面涂上一点星空转印胶，照灯60秒，转印上转印纸，转印纸是灰面朝下，亮面朝上哈。然后用酒红色的晕染液叠加到假面上面，薄涂一层，涂上一层底胶，擦掉浮胶之后打磨一下，用拉线笔蘸印式明信片的勾边，然后照30秒之后呢，再去蹭上银色的魔镜粉，蹭完魔镜粉的地方再用硬式明信片呢给它包上一下就完事了。水染液呢，它就是一个速干的，不需要照灯，点涂上之后等个几秒钟它就干了。咱们用免洗啫喱盐钻胶在往上堆几颗钻，随意的点缀几颗就行了，点缀到幻彩胶上面，点缀好之后包圆填缝，这款就做完了，适合新娘款或者